洗澡的时候就是三个小时。乱讲！我哪有洗三个小时？我要睡觉，我这样哇，你哪有那么早睡？有，我真的在睡，我就这样啊，怎么还在唱？Vogue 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柏霖。大家好，我是郭雪芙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挑战 Vogue 的默契大考验。请问两位合作拍片的时候，谁比较常 NG？ 我。因为这一次正义的算法，我的台词比较难，而且再加上我旁边有时候会有侯彦青，你知道吗？那不笑，很难不笑。你好像跟谁都可以聊天，什么意思？你怎么会主动去跟人家讲？我想一下，你主动的是什么事？吃饭的时候，吃的我可以主动，其他就还好。今天吃什么？今天吃什么？我对自己最引以为傲的有身高，我又没有很高，你没有很高，180而已，对吧？我这有点过分，刚刚好。那其他人怎么办？如果比你矮的人那怎么办？发量比你少的人怎么办？对，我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有，没有那个。好了，它本身就是一个优点，好不好？好，当我压力大时，我会做什么舒压？我知道了，唱歌也还好。我跟你讲哦，他真的很夸张，我在隔壁房，我说怎么会有人一直在唱歌，我都睡不着。洗澡的时候就唱了三个小时，乱讲，我哪有洗三个小时？我要睡觉，我这样哇，你哪有那么早睡？有，我真的在睡，我就这样，怎么还在唱？舒压那是看动漫呐、啊，好笑的动漫。不用，题目难就不用想剧情。好，我最常讲的一句口头禅，压力压力，很长，我几乎每天都会讲个两句吧。对啊，我想说压力压力到底是什么？看了题目难就才知道说哦，他的口头禅就是压力压力。我最想实现的一个愿望，一个愿望，梦想去哈，最想实现一个梦想。拿影后吗？的梦想哦，我知道了，真的吗？100%，确定？开一个流浪猫的收容所。No， 那个算是梦想之一，可是我最大的梦想是什么？环游世界。这个还好，这还好啊，这不这很简单啊？哪里简单？就飞就好了。不然你的环游世界是什么？我觉得环游世界，因为你随时随地想要出去就出去，对不对？然后不工作就不工作，对不对？下一题，被我说中了吧？下一题，我最受不了别人对我做什么事，黏着你，你是说精神上的还是身体上的？肢体上的吧。废话，谁喜欢啊？我最爱的吃的食物是哪一种？绝对就是凤梨虾球啊，反正就一起吃饭，他一定会点凤梨虾球。我演过令我印象深刻的角色，大人哥吧？不是，流浪。正义的算法，对，还没有看的赶快看。林小妍 ，OK， 流浪。好，换我。Yep， 我最希望自己改掉的坏习惯是。雪芙的坏习惯，等一下。什么？暴饮暴食。我觉得是好习惯啊。暴饮暴食，哎。因为你就是吃很多之后，你才会想要一直运动。对啊。我怎么没这个？你没有对？好吧，那。你对我做过最有义气的一件事？有哦，我跟你讲，去基岛森林啊。对，是不是？是，对，我也在想这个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在拍《正义的算法》，我刚好那个基岛森林就开始问我有没有要找谁啊，可以一起去玩啊，去露营这样，他完全没有想，好啊，走。去 KTV 必点的一首歌，我有唱过哦，在哪里？我之前去唱歌的时候。哦，对耶，哇，忘记了，等一下，啊、女生唱吗？当然女生。好，那你公布一下答案是什么？好，艾薇儿的 Smile， 就是我觉得我自己差不多要回家的时候，我就会点那首歌，就要 Smile， 然后唱完之后我就所以以后、欸、以后如果跟雪芙去唱歌，他突然点 Smile， 就知道他想要回家了。我要回家。我们传讯息的最后一句话是什么？你好像问我，对，穿什么？我好像回答说，好像是，还跟我说好像是，然后说我也不太确定。我问他说，等一下首映会要穿什么？你给过我最有帮助的忠告。是什么？开心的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吗？你什么时候跟我讲？有吗？我不知道。之前我们在拍电影的时候，绯闻类的，然后有上新闻什么的，我就打电话给他，然后边哭边跟他讲，不好意思哦、喔、什么的。然后他说啊，什么事？对，哦，那没差啦，我不在意啊，你干嘛哭啊？对啊，类似对，我想明天就有别人的事啊。我最想完成的一个挑战。
挑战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哇，这个是挑战，是不是？我在吉岛森林里最喜欢的一个桥段，吃东西。呀，桥段，桥段。啊，种树。种树。种树，种树。对，那是什么树？你记得吗？我忘记了。在正义的算法里，我最喜欢的一场戏，跟侯彦西。哈哈，那场。我觉得侯彦西是一个非常好笑的演员，也是非常有演技的演员，因为他的表演总是会出乎意料。我听说他们把我笑场剪进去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我们第一次碰面的场合，第一次碰面什么时候？问谁啊？ Elsa。Elsa。拍戏。拍戏。哪一个？ BBS。BBS。没印象。我想一下啊、哦，有，一定有。就很瘦。他以前很，就是我没有说现在很胖，就他以前真的太瘦，对，现在好很多。还有吗？没啦。哎，没了，结束。耶、yeah, ，结束了。那其实今天呢，就是我们两个的默契大挑战。大考验不是吗？大挑战。没默契，再一次。烦。好，所以今天呢，就是我们的默契大考验。大家朋友，好，所以今天呢，就是我们的默契大挑战。Yep. 好，请大家多多关注我们的吉岛森林，还有正义的算法。下次见，下次见，拜拜。